今天呢，教大家怎么去把这个空调的过滤网啊拆出来清洗。基本上我们这个滤网啊，它里面的这个过滤网，我们最好是1年清洗一次啊，这样是最好的。因为长期不清洗的话，它里面有很多的灰尘在里面啊，这个灰尘在里面的话，会滋生细菌、螨虫之类的，然后我们吹出来的风啊，也不是很舒服，是不是？今天我们就教大家怎么去把过滤网拆出来。在我们视频面前呢，这是一台这个创维的 1.5 匹的变频空调。然后我们看一下我们是怎么去拆的。首先呢，这个空调啊，它这个两边都是有一个卡缝的啊，这两边都有，左右都有。然后我们只需要2只手啊，均匀的用力往上一提啊，就可以开了。大家看一下啊，这么样就开了啊。然后我们往上掀一下，就可以把它定位住。给大家看一下啊，我们这里面是不是很脏呀？是不是？所以说不清洗的话是根本不行的。这个过滤网它是有左右啊，有2个的啊。然后我们你看这边下面啊，我们只需把它提出来，往上一拉一抽啊，一抽就拿出来了。看一下是不是很脏？这个我们用水和鞋刷啊就可以把它洗干净啊。然后装的时候也比较简单，装的时候我们一样的啊，对住它这边有一个圆弧形的这个槽啊。这边也有，我们顺着它给它滑下去啊，顺着让它走，慢慢的这个沿着它走，就可以把它安装好。像这样啊，就装回去了啊，比较简单，只适合小白啊。我们洗好之后呢，我们再给它装回去啊。这个盖子我们要轻轻的啊，不要太用力，给它慢慢的啊往下按，然后我们最后这样一拍一下啊，就里面的卡扣呢就会扣住啊，就安装好了，比较平。